Ladies and gentlemen, we will soon be making our final approach to Central Japan International Airport. Please make sure that your seatbelts are securely fastened and that your table trays are in the upright position.空港新特利亚位于南北狭长的日本的正中央，这是为了配合爱知万国博览会而于2005年2月正式启用，是日本最新的国际机场。 在日本的国际机场之中最多的国内交通线联络网，能很快速方便地衔接到日本各地。中部国际空港新特利亚自从启用以来，每年都得到国际机场服务评比 ASQ 的最高评价，保证能为您提供非常舒适的衔接服务。 在陆路方面，28分钟就能到达中部地区最大都市名古屋。从名古屋乘坐新干线到东京只要96分钟，到京都只要35分钟，到大阪只要50分钟。 住宿费用便宜，也是名古屋的一项魅力。以名古屋为据点，往东、往西、往北或往南。最重要的是，您到达的中部国际空港是一个能体验到真正的日本。 并且是日本最具魅力的观光区域的入口。我想来看看日本美丽的风景。我想接触更多的日本文化。 I don't want to just see Japan. I want to experience it. 새로운 여행을 기대합니다. ，请放心，中部地区能满足您对日本观光的所有期待。 地区有很漂亮的海岸线，以及3000公尺级的三越地带。三越地带有能让您以轻便服装就拥有跃动的观光的路线。从4月到5月，也能在除雪开路之后的雪壁之中游玩。
被三千公尺级的山峦所包围住的清流，一口气攀升到2156公尺高的空中缆车。颜色艳丽的红叶，在茶叶田里悠然行进的蒸汽火车，在美丽的大自然之中，人们也笑容满面。群山所包围的飞滩的小京都高山，保存着很好的古老市镇风貌。这个市镇每年于春季秋季举行的高山祭，都会在街上拖曳灿烂豪华的台车。高山西北方的金泽，是以有势力的武士的居城为中心发展起来的城堡，一直有着高格调的文化。东茶屋町在晚上能和艺妓一起开宴会，白天也能在此进餐参观。想接触三国日本的生活方式，那么就到被指定为世界遗产的白川乡五个山集落。自古以来，日本人就认为所有的自然界里都有神的存在。日本最有名的神社伊势神宫位于本区，和本区的美景不无关联。伊势神宫周遭留下了古时候招待旅者的风致，从伊势往南，人们走过的深山巡礼之路便列为世界遗产熊野古道伊势路。也能在美术馆接触到武士文化，德川美术馆里展示着与身为名古屋城主的德川将军家有关的各种物品。现在世界上非常有名的忍者，他们的根据地就是中部地区哦。제일도있고볼때도많고중구지역만으로도일본관광은충분하네요 I agree, there are many great places, but there's still more I want to experience in Japan. 木屐的声音响彻夜空，通宵达旦跳舞的俊尚舞，任何人都能临时参加。舞步很简单，能现学现跳。从流经跳俊尚舞市镇旁的河流往下，就能坐在河船上就近观看非常巧妙地用屉捕捉香鱼的传统捕鱼法。能在日本最有名的寺庙之一的永平寺坐禅吃素，体验一下修行僧的生活。传统的金箔工艺的技艺
加上您的美感，一定能做出很好的纪念品。这里是食品样本创作馆，能欣赏非常逼真的蜡制食品样本，也能试做的新观光景点。这里有能和现在也捕鱼的海女们一起围着地炉吃鲍鱼的体验小屋。户外运动也很盛行，以举行过1998年冬季奥运会的长野县为首，有非常多的滑雪场。滑雪回程还能打高尔夫，也能享受海上运动，是气候多样性、温差大的中部地区的观光特点。在铃鹿赛车场，能在 F1 大奖赛比赛的跑道上行驶游戏汽车，能接触到领导世界的日本汽车产业，也是在丰田等工厂的集中地，中部地区观光才能有的经验。再能接触到汽车产业的母体，自动织布机等制造业历史的博物馆里，也能看到因2005年爱知万国博览会而出名的机器人吹奏乐器的模样。이건역시테마파크같네요스릴있는여행뒤에는천천히온천에들어가고싶네요中部地区有非常多的温泉，有现代的饭店，也有朴素的日式旅馆，种类繁多，任君选择。猴子也非常喜欢中部地区的温泉。中部观光据点名古屋每年举行一次决定 cosplay 角色扮演者的全球冠军活动，充满刺激的文化受到世界各地年轻人的瞩目。很多家百货公司以及名牌店集中于徒步范围内，也是名古屋的一个特征，日本购物最方便的地方。底下犹如迷宫似的地下街，错综复杂地延伸着，也许迷路也是一种趣事，但是请千万别耽误了搭机时间。礼物准备好了吗？留下美好的回忆了吗？那么回到中部国际空港吧，离出发还有一些时间，那么去参观有日本唯一的主题乐园机场之称的中部国际空港吧。您与中部地区之际遇写成了新的旅行故事，所写的是日本的所有的魅力。
同的游程，不同的季节，新的际遇与永远没有终结的感动，永远地在日本的正中央中部地区等候着您。